各位贵宾，啊，搁有我的王老师，啊，搁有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大家安安。啊，我先将我的诗文读一遍了后，再搁来吟唱。我今日做的诗题是《英雄戏院》，古代武侠用人间，美幻高文尽可观。往返英雄留不舍。 花灯相续万条砖。啊，再来是第二首吼，同款是英雄戏院，历尽春秋三叶光，欢迎奇景亦恢宏，成功变幻迷人目，抚慰民心。 永不忘。好啊，接来我要开始来吟唱。古代武侠用人间，美幻高文尽可观，往返。 英雄留不舍，花灯相续万条砖。好，再来第二首吼，历尽春秋三叶红。 欢迎奇景亦恢宏，成功变幻迷人目，抚慰民心永不忘。